大家好，我是韵达投顾黄培硕。接下来我们呢进行那个进化波浪实战教学的第五集哈，第五集我们谈到各波浪的一个特性。那这个东西呢，重点就是你了解各波浪一二三四五波 A B C 的一个特性之后呢，帮助你来辅助你来怎么样，能够精准定位。好，因为精准定位很多很重要嘛，你就把它定错了，那什么都没有了嘛。对，它每一浪每一浪有它的特性在。好，每一浪每一浪有它的特性在，也就是你突然看到一个波形，那你要怎么定它是哪里是一，哪里是二，哪里是三，哪里是四，哪里是五嘛？哪里是 A， 哪里是 B， 哪里是 C 嘛？好，就它有一些各波浪的一个特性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好，来，我们先看到这个地方。好，波浪的特性哦，我们各波浪的特性，我们以牛市为例啦。好，牛市就是说往上的啦。好，那有跌势的，跌势有一二三四五波 A B C 往下的嘛？好，我们现在以往上的为例，也就是说来第一浪的一个部分。大部分的第一浪都是属于它是营造底部的一个形态，好，营造底部形态的一部分。那伴随而来这一类的第一浪出现的第二浪，它的调整幅度通常都会比较大，好，比较大。好，一般的哈，一般第一波常常讲一转二，大概它拉回第二波拉回都会比较深一点点，好，大概都在0.618的位置的地方。好，那常常第三波如果喷出去扩延的话。好，爆炸性的第三波，一般那个第四波拉回不会很深啊，比如说0.382左右，好，是有大概有这样的一个比例哈。当然这不是说非绝对，只是说有这样的一个惯性在，好，有这样的一个惯性在。好，那另外一半的一个第一浪怎么样？它会伴随在很大型的调整形态出现之后，也就是说很大型的那个 A、B、C 大幅拉回修正完，那个西坡完之后，马上。好，一般你不要推了五小波，然后拉回来 A、B、C， 那这只是一个级数而已，对不对？一二三四五小波破某一个级数结束，然后大的 A、B、C 拉回来，那个 A、B、C 拉回来，那个是伴随而来，就是整个大的调整 A、B、C 回来之后，马上要进行第一波往上嘛，对不对？那个第一波就是整个怎么样，在大的调整浪结束之后，伴随而来那个第一波，一般涨幅就会比较多一点点，不是从底部慢慢上来那一种，好，不是从底部慢慢上来这样，这种一般都是怎么样？都是比如说这个出去的一个第一浪都是可能是第三波里面的第一浪或是第五大波里面的第一浪，也就是说它前面有一个一二三四五波的推动完之后 ABC 拉回来嘛，那这个 ABC 拉回来以后再马上往上推，那个 ABC 只是针对前面的一二三四五小波就修正，对不对？来，像这个我画个图，像你正常有时候你一二三四五小波，好，那这个 ABC 拉回来就这个地方，然后马上他又推另外一个脉动嘛，所以这个一般都是可能是一个一啦哈，那这里是二的话，对不对？那这个就是第三波了嘛，好，有没有？或者说你这边第四波，第四大波，对不对？那你这个就是，哎，不对，这个是第三大波的话，那你这里就第四大波嘛，就整个级数还没推完嘛，对不对？那你上去就是第五大波嘛。所以这一种的话，一般就是怎么样？它从这里上去 ，A、B、C、A、B、C 调整完，这一出去就是要不第三大波，就第五大波。这一种的第一浪的话，通常都会它的涨幅会比较可观。它不是全部像那种从有的是全部落底完之后，然后重新启动那个第一波，那个第一波就在这里。那一种，这一种的第一波就怎么样？就是。第一类的第一波那种幅度是比较小，它前面可能要整理了很久很久，也许过了好几年好几年，有没有？前面一个修正结束，从这里开始启动第一波，有没有？就这里这种结构，哈，这种结构好，好来，哎，好来，在这里。那第二波来，我们看一下第二波，哎，没有这里，好，这种就是什么？大部分都紧接在强烈下降的西坡之后嘛，很多投资人都不敢相信下跌的。那个姿势已经停止了嘛，然后继续看空或空的回补，所以很明显。好，这是我刚刚讲的那个结构哈。好，这个是第一浪的一个特性哈，第一浪特性。来，那我们看到第二浪的特性来。这个的话，第二浪它就是调整形态嘛，有时候很大，就是伴随而来嘛。第二浪它大概为0.618，让市场人士误以为熊市还没结束，那成交量会慢慢缩小哈，是第二浪的特性。常常会出现一些传统图形的转向啦，譬如说头肩底啦、双底啦。那这时候看多的投资人，因为经历一场西坡的浩劫嘛，心悸犹存，于是，在第一波的多空交战之下呢，退却下来，造成第二波的回档。这时候呢，大势认知不明的人还在
外头观望，其实成交量是大不如前，好，了解什么？这是第二波的特性。那它常常会出现有一些什么 W 底啦，然后头肩底，为什么有头肩底？你头肩底的情况就是这样嘛，我画个图给你看，譬如说，好，这个已经它一个西坡下来了，落底了，对不对？好，这个地方才落底，落底完以后它上去，第一波，然后第二波又来很深，然后再上去，所以你会以后你会看到说，这里好像就有一个头肩底的形态，类似这样子，或者说这边落底完的一波，然后二波呢怎么样，然后上，就看到一个 W 嘛，了解吗？可是 W 是类似有个斜的，然后不规，那颈线是斜那这种结构，好，它 W 它是右脚会比较高的，好，不是刚好双脚都差不多一样高的那一种。好，了解什么？这就是有出现一些什么传统图形，好，这是第二波的特性，好，第二波的特性。好，来，那第三浪来，就是我常说第三浪就是最具爆炸性的嘛，好，最具爆炸性，成交量大增嘛，常出现一些跳空缺口啦，不回补啦，有没有？传统图形的一些突破讯号，有一些跳空什么一大堆的，那运行时间跟幅度通常会就是比较长，最长的，我常说第三波，它不能够是最短，这是必要条件，铁律之二哦，第三波不能最短。那通常最长，常常出现扩延都在第三波，通常啊，通常，所以第三波怎么样？它常常就有一些爆炸性的一些跳空啊什么，然后成交量大增嘛，这是第三波的特性。好，这是第三波的特性，通常是最长，好，不能最短是铁律，通常是最长不是必要条件，也可以第二长啊，通常是最长这样子，好，了解吗？好，好，那个就是多头信心大增嘛，对不对？因为你那第二波没有见底嘛，那第三波出去，对不对？然后整个多头信心大增，然后多空这样就燃起，价位上涨，接近第一波的高点的时候呢，整个空头被迫回补，然后冲出去，那就第三波就成型了嘛。好，那这样的成交量跟价位都大幅上扬，然后冲破所有的压力线，上升轨道很明显。而且第三波的上升轨道，一般第一波都缓缓的，然后缓缓的第二波整理就很久，第三波那整个就很陡。那个轨道跟第一波的轨道，那个是绝对是很明显，一看就看得出来的啦，一看就看得出来。比如说我来这个给你看一下，再比如说这是6189的丰益好了，那么你只要看到这个波形这样的结构，慢慢在筑底这一种啦，这一种就你就把它定掉是第一波没有问题一啦。我今天特别举很多例子都是在讲第一波的，因为你只要把第一波定掉起来，其他就把它再把它一直往上推算就好了嘛，对不对？第一波重点把它抓出来，那第一波常常都是那一种筑底的态势，哦，筑底的态势就像这个，筑底的态势有没有出来？你看到这个就这样，大概缓步攻击，时间会拉很长。这种你常看到，我都把它定掉是第一波，然后拉回。你看这第二波就突然就很陡了，有没有？整个量能就出来了嘛，好，有没有？整个量能就出来了嘛，有没有？好，是这个结构哈，这是6189的丰益。好，我再举一些第一波是很多了。亚力这个是缓步攻坚这一种，但是第一波时间又很长，有没有？这个就类似，就把它定掉说一拉回二，然后这个就很快又很陡，有没有？这是三了，好，那拉回来四，那五，那当然这种一二三四五是基本波形哦。你这个一波确定，二波确定，这个不一定那么确定，因为它有时候这是第三大波的扩延，三之一、三之二、三之三都有可能。好，我是说最基本的，你一样还有一二三四五，这里都一定要买。因为这里的话，你要不三之一、三之二，你三之三嘛，一样会推动，或是三四五嘛，好，所以这个结构我写的一二三四五是最保守的波形，它有时候是一二，然后第三波开始三之一、三之二、三之三往上一路推，有没有？重点我要你记住这种形状就是我所谓的第一波的结构，第一波的结构。好，了解。第一波是缓步攻坚。我再举一些例子，像类似这种的，大只小只都一样，像海月这种也是第一波的结构，有没有？好，这一种都是第一波的结构，好，都是也缓步营造底部的啦。我讲快一点，像这个见顶，这种都第一波的结构。那你看这边小的一二三四五波，把定掉一拉回二，你看这三就整个量就出来了嘛，量就出来上去，有没有？所以我们都判断在这里拉回你要占买方嘛，因为它有个第五波或是至少一个 B 波嘛。对不对？你看到这121.5嘛，第四波的后来是在这里121.5，这个第一波在这里嘛，第三波，然后你看它在这里是 A、B、C 回来，你这个一定要买它两个理由，一个买它 B 波反弹回撤高，然后会再来一次 C， 然后再走第五波，有的是直接走第五波，了解意思吗？好像这个就复式整理，那一样，不管是简单的整理还是复式整理，一样它都会有个第五波，只是第五波是这一次走还是这一次走而已啊，所以你这里都一定可以买嘛，好，了解意思吗？好，这是后来之前我们在有买它。
有没有160几有买它，重点就在这里，是在这里嘛，对不对？那你买它 B 波回撤高，或是说一个第五波嘛，懂意思吗？它事后都还是会走第五波，好、哦，这是3044的见点，你抓到第一波就没问题了，懂意思吗？好、哦，你抓到第一波就没有问题了嘛。好、哦，还有很多那种小级数的第一波，像这个之前我跟你讲这种结构的银邦，第一波在这里，你这个只要看到像这个银邦有没有？这边很完整的12345波。12345波，这边635见高拉回来，642 B 穿头，在这里，哎、欸，这一下很深哎。那在过程，不过在过程，我那时候我跟你讲，这就这里，你看到这种结构有没有？这里啊，它两长夹一短也可以来判别，这里两长夹一短就知道它是一二，然后三之一二三，也可以用直接用形态，这种形态，这缓步攻坚一，哎、欸，这边又有个一，有没有？两个一啊，怎么办？这个也是一啊，这种环步老师说这种都是一啊，这个也是一啊，所以它就是一二，然后三之一、三之二、三之三就会变成这样嘛。这里是一嘛，三之一、三之二、三三三，你就不会是一二三四五嘛。你看到这个啊，老师一二三四五不是哈、哦，在当下有没有？在当下你会觉得哎，好像是一二三四五破而已，不是哦。这之前有教你判别过哦，你这第一个它两长夹一短哦，所以这里一定是三之一哦。那我说那时候跟你讲说不必用这样判别也可以，我直接看形态就知道了，我直接看形态就知道了，它形态这个就是一啊，它形态这个就是一啊，好了解吧？它是一，那结果就会变这样嘛，170到259就是这一段，170到259就是这一段，这、就是一、啊，就是三之一，这边有一个一，括号的一，大的一，大的二，大的三在这里，三之一，二三四五，然后拉回四，然后有五，也是，所以这里见高点，见高点以后你看它 A B， 然后整个吸下来，结论就这样。635、642就下来360，有吗？这个整个完整结构，每一段每一段都很漂亮。我说每一段每一段你都要给它一个，每一个转折都要给它一个相对应的名分，这样你才可以到最后怎么样精准定位。我说你一旦精准定位，像这个一旦精准定位完之后，它后续的发展你都一切都在掌控当中，都在掌控当中，等于是这边定好以后，你三之一定好以后就是知道三之五，然后再一个五嘛，对不对？啊，五完了才会结束嘛，就这么简单嘛，很好的应用。好，你把它学到精通。那当然，今天的主题是说，哎、欸，把每一个波浪的特性呢，把它让你知道，大概就是这样子啊，没什么特别哈，没什么特别。刚讲到第三浪嘛，就比较爆炸性。接下来还有一个第四浪，还有第五浪，还有 A、B、C 波，好，还有成交量的一个相对应的部分。这个我们留待下一集我们再来做探讨。好，我们今天的教学到此为止，谢谢大家。那我说，如果你有兴趣学的，想要把它学到精通的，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或加入我们的 LINE 粉丝团小老鼠 V168 哈，胜利一路发，谢谢大家！旗鼓站首创进化波浪，更胜波浪。喜欢我的观众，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按赞并分享给你的好朋友，或直接加入我的 LINE 粉丝团小老鼠 V168 胜利一路发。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